生命是一个奥秘，就以人为例，由一粒精子和卵子结合，由单细胞演变成为完整的人，你说是几奇妙呢？创造主的工作的确令人赞叹，不过在这个世代，生命充满矛盾，就好像以下这些现象一样，有人为了 BB 的出世而开心庆祝，有人因为生不到 BB 而不惜用尽一切的方法，包括人工受孕，为的是要得到一个小朋友，但是亦都有人为了不想要 BB 而进行堕胎，杀害无辜的小生命。我们不禁会问，哪个主宰生命呢？另外一个热门的议题就是性别了，无论在家庭抑或社会，男同女都有他们的贡献，但是近年来同性恋的风气越吹越烈，有人否定自己与生俱来的性别，有人发展双性恋，更加有人改性别，决定自己的性取向等等。我们忍不住再问，那生命的目的又是什么呢？古今中外，人为了抢救生命会不惜任何代价，不过在战争当中又摧毁了多少宝贵的生命呢？再讲一下疫情啊，疫症令到不少人丧失生命，有些人因为病毒而影响健康，甚至终身残废。有钱人可以得到比较好的医疗待遇，比较富裕的国家很容易就得到疫苗，还有得选择。那穷的国家和穷人又怎样呢？只有叹息无奈，亦都因为这样，他们的平均寿命比较短。所以有人会问，生命的价值何在？无可否认，科学在现代人的生活里头扮演很重要的角色，甚至会影响人的生活。科学带来衣食住行各方面的改变，就以食为例，科学改进种植和饲养牲畜的方法，令到产量增加。至于行方面，科学改进交通运输的速度，悭了很多时间，你一切都是好的。不过就有科学家尝试去制造生命，直接影响人对生命来源和意义的观点，带来在伦理学和信仰的挑战。现代的科学亦都在度摧毁生命，有些实验室标榜科学的研究，其实就在度制造杀人的生化武器。这一切关乎到生命的议题，都好值得我们以严肃的态度去看待。由今集开始，周子森牧师会带领我们来到造物主上帝的面前，以谦卑的态度学习一些关乎生命和现代人生活的议题，从而思想生命的起源、目的、意义和价值。我们一起来祈祷。慈爱的天父，感谢赞美你创造奇妙的生命，生命是宝贵的，不过人并没有好好的珍惜和管理，加以伤害，甚至毁灭生命，求天父饶恕。天父啊，求你教导人去寻找你，因为你是生命的创造者，并且掌管生命。在你创造人类的时候，做男做女必定有你美善的旨意，现今人类不安分于自己的性别，以致性别混淆，求天父帮助世人去寻找你做人的心意，使生命变得有意义。又求天父使人透过认识你，明白生命的价值不在乎物质和金钱，而是在于创造主上帝的心意。天父啊，今日人类的科技进步，但是对生命反而极度摧残，求你帮助人以造物主上帝的心意对待科学，藉此帮助改善人类的生活，令你的名被高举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祷告是人向上帝倾心吐意的机会，
如果你需要我们的代祷、代求，请在本节目的 comments 地方留言，或者将代祷事项传真至 praytime@kairosusa.org。愿神赐福看顾你。